终于有时间玩这个模型了。之前在 Shelter in Place 之前买的，然后当时就觉得这个还蛮好玩的，看起来不错，酷酷的，一个德国的轻量型坦克。那小的时候呢也不知道，这种模型其实仔细想一想，它这里面的那个模具设计还不错。也小时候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哇，这颗零件为什么要那几颗零件还组起来？现在知道，可能会有 undercut 或者想做 slider， 小的时候不懂这些东西。那其实仔细看一下田宫的模型，真的，它这些里面的模具呢设计非常合理，然后很多很多小的细节分享一下，就是刚才在装的时候发现里面的小圆圈，它上去的时候呢竟然做了定位，很棒的定位，三点定位在一个圆圈里面，太棒了。然后它的胶口设计也不错，然后非常小，很好剪。然后我买的这个打磨的东西还算不错，胶口可以去掉70%-80%左右。那我刚刚还发现坦克前面有两个小钩子，一左一右是一模一样。然后呢，他为了防止这个玩家装反，竟然在上面做了防呆哦，大销子插大的洞，小销子插小的洞，完全不会插错。然后真心是很蛮强悍，我不知道这些模具什么时候开的，我觉得当时设计的人还蛮厉害的。那还有一点就是之前没有做过坦克，发现里面履带真心蛮难做的，超级被虐。然后一颗履带大概上面有30几颗零件，一点一点拼出来，然后全靠胶水粘。其实我粘的并不是很好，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需要时间的。然后呢，家里面目前的条件是没有办法有喷漆的地方。那如果喷了漆或者涂了漆以后，整个模型看起来会有更立体，会更棒的。但是希望之后家里可以装个水幕之类的东西。蛮好玩的，这个东西前后大概拼了有快5个小时，2天的时间，都是晚上的时间，下了班以后慢慢拼，对啊，真的需要花时间，这个东西真的蛮有趣的。那当时一边做的时候，一边在骂说，为什么这个履带做出来这么反人类，太难做了。可是做完以后还蛮有成就感。我记得小的时候去少年宫学这个怎么做模型那样子，然后参加一些航模竞赛什么，然后我老婆还不相信，说这怎么可能，然后都没见我玩过。那我只能跟她说，之前因为穷没时间，没办法，对吧？那现在呢稍微有点时间了，那就玩，大概玩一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h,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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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